嗨，连连，安迪你好，你好。嗨，各位你好，我是连连，这位呢是我母亲。今天呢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下，因为这个葫芦梨汁它的好处非常很棒，它帮到我很多。我为什么会接触到这个葫芦梨汁呢？是因为一段时间我们马六甲有那些燕麦，很严重的燕麦，再加上我的支气管一向不好，因为我本身有个哮喘，所以当这个燕麦一来的时候呢，我的呼吸系统就开始很辛苦。当我这个来的时候呢，我就要承受一个说我喉咙会痛，然后呢，我就一直咳嗽。知道这个产品，它出现在我面前也是通过一个朋友的介绍，他看我咳嗽咳得很厉害，然后讲话喉咙又痛，他就跟我讲了很久这个产品。因为我最初是不接受它，是因为我对这个产品没有兴趣，没有信心。可是这次我能够接受，是因为我试了。当我打开，我到我们的这个公司去了解这个产品的时候呢，也是带这个病情上去的。然后我的朋友就跟我说：“来吧，你就试一把，你吃了你看到效果的。”那我说好了，既然你说这个有好，这样好，那我就吃了。我吃了的时候呢，的确我的喉咙不舒服。到了第2天，我喉咙疼痛下，第3天没有疼痛，而且呢讲话也会沙哑，就很棒。所以我就开始很好奇这个产品到底有什么好处，我就开始问他了。问的时候呢，不知不觉我也发现到一样东西，我也开始买了。大家，我给你看一样东西啊，这包呢就是我的西药了。我的西药是里面很多，也有我的安眠药啊，消炎药呀，止痛药啊，还有一个因为我长期睡眠不好，导致到我的精神压力也是很大，所以呢，这些全部都是一包药，很大包的。这个药呢，我在2个月前已经停止了。我为什么停止？因为它没有帮到我什么。我的睡眠严重，很严重，所以我的睡眠的药大概有3种不一样的。但是医生说我一定要长期吃，可是我不想再靠，因为它没有给到我帮助，反而会伤害到我的身体。可是我吃这个葫芦梨汁的时候呢，在1个礼拜里面，我的睡眠改善，而且又很好睡，可以一觉睡到天亮。所以朋友们，大家如果真的是有这种睡眠的症状不好，或者是你们有长期咳嗽的、有哮喘的、肺部不好的人呢，你们都能够尝试一下，来认识一下我们这个葫芦梨汁来吃一下。那现在我妈妈呢，她也是一样，也是接触到这个葫芦梨汁。你来讲啦，你为什么接触？因为我看我女儿测得很好，看了，而且我就测得不好。测什么药？测西药啊，测医生的药，测也是一样的不好。结果更死，做工都做不到，测不了，打瞌睡那个医生的药。大家看我女儿测得很好奇，刚刚我拿就买1罐回来，想要放住，哪里懂就没有到3天4天了，我跌倒了，那个脚肿起来肿到一大腿，还不能够走路，跌到那个膝盖啊，好像肿到还在一个那个达成桥这样，然后那个手又扭到。痛到被打鼾，我就打电话给我女儿，我女儿讲你去测那个2粒葫芦梨汁测，开2粒来测，测又好了，不会讲这样痛咯。到了晚上了，也是在测了就没有就会发烧。等我女儿回来的时候，带我去看那个什么那个中医那边去保养，保了也是一样，不可以站起来，好像那个螃蟹这样走路，痛一道没有办法。后来叫做测好了，测到现在了，我就买4罐的。你为什么会买到4罐呢？因为我测还好。好在哪里呢？我知道你的还有咳嗽的哦。还有咳嗽，不过在血管很爱探测，看到什么辣椒有辣椒可以测，也是照测，测那就不用紧了，还有standby的准备那个东西，后来我就测，他有一点改药也是要改了，不想就改，测到现在了。后来我的那个外孙，他也是咳嗽会气喘，我就给他带测1粒，晚上他也很好睡，不想咳嗽，还有一点也是有伤风，也可以解，没有这样厉害咯，没有他气喘了，3个半夜爸爸带去医生叫那个去抽那个盖那个呼吸氧气去氧气，就这样。就是给他有一样东西忘记跟你们讲，知道你们知道，有时候那个痰
他有时候每经常刻的不会错，就是测这个临时测啊，他就弹的不一样。或者是黄色，黄色青色，青色再变白色，这样好一点哦。那个弹完刻出来了，夜晚每次刻不出来了，刻到夜晚啊，他不那个红腰布啊，痛到夜晚自己骂自己啊，就这样子咯，刻到好为止，这个文明字就这样刻啊，好很多年了，精神也是很好了，又很好睡，时间到了啊，等下睡觉很好睡到天亮。为什么妈妈你会这样讲？你睡眠很好睡啊？因为我测那个玻璃子嘛，其实我不相信哦，我测我才知道嘛，因为我脚痛的时候嘛，我测了知道啊，对我这个是有帮助，所以我一直买来测哦。反正我本身也是有毛病一点哦，要照测啦。测到好为止啊，还拿去调嘛，给他看哦。测到好的话，我还是上给我儿子测咯。还有那个大儿子啊，他是野蛮的。我们擦身而过，风卷起了沉睡的什么，情绪在怂恿，撑开了懵懂，有一种冲动，决定不沉默，毕竟有感觉的人不多，我不想就此错过。